可每次和丈夫发生争执，哪怕只是小事，当我下意识地想躲进卧室关上门时，总会听到婆婆在客厅刻意提高音量的咳嗽声。这间房子里的每一个角落都在提醒我，你不是唯一的女主人。我试图用懂事来换取归属感。记得去年生日，我想请几个好友来家里聚餐，提前3天就和婆婆打了招呼，她没反对，只是不停地说，现在物价真是贵呀，你爸这个月的降压药又涨价了。那天晚上，我默默取消了聚餐，告诉朋友们临时有事，躲在卫生间里。我看着镜子里那个越来越陌生的自己，第一次体会到什么叫寄人篱下。